我们看这一题，他说这个阳光啊，穿过树叶的空隙啊，假设是树叶，树叶跟树叶之间有空隙嘛，阳光这样照下来，好，投射到地上哈，形成呢圆形的这个日影，当然这个很小，是光的什么性质？是光的直线前进的性质啊，就是光的直径啊。这个实际上是一种什么呢？针孔照相，实际上是针孔照相。所以这一题哈，答案的话呢，应该选什么哈？应该选这个直线前进的。应该选什么呢？选这个直线前进。所以答案应该选 B。光的呢直径。